你们怎么才回来呀、啊？再晚回来点儿，全凉透了。你不是不会做菜吗？真人不露相。再者说了，我是不想给他做。我在外面吃过了，你们先聊着，我回厨房了。没吃过呀。那个，咱弄点酒，我陪您喝一口。啊？你们人民警察大白天的可以喝酒？平时肯定是不行，但是今儿可以。我跟局长请假了，我说那个今儿我陪我哥喝酒，特批了。你们局长特批你来陪我喝酒？是这样的，局长说了，说派我代表我们局，尤其代表他本人，而专门要给您诚心诚意赔个不是。之前我们误会我哥了，本人折腾。我听明白了，如果你们局长不派你来，你是不会来给我赔这个不是的，对吧？您这小心眼的劲儿也没完没了了是吧？哎，咱里边一边坐一边说，行吗？啊，来来来，你先坐着，消消气儿。说真金不怕火来炼，什么意思？您一身正气，两袖清风，您还怕查吗？说这个政治审查呀，它是一个政党一个组织啊，为了良性的发展，它必要的一个组织程序，对吧？也是一个清洁剂，谁都应该是支持这个工作。你别说您了啊，你就说我当时都被怀疑成了党通局的特务，给我折腾够呛。我说什么了？您呢，是我哥，又是民主人士，查您也是应该的，所以您就支持一下我们。我够支持你们的工作了，但是你们也不能三番五次的把我指使到公安局去。那不还得说是您这有那么一两件事没说清楚吗？该说的我都说了，如果你们还有什么不清楚的，那就接着查吧。清楚了，保证不会再查您了，啊！行了，不会再查就行了。吃饭吧。就是，说吧，什么事？这道歉吗？你做了这么一桌子菜，就为道个歉？太贼了！也确实有这么个事儿。请您帮忙，小事儿啊，特别小一事儿。我们局长派我，请您出山，说有这么一特务死了，叫刘海，想请您帮忙做个验尸。这个刘海啊，代号025，他姐姐已经被我们逮了，叫汪春霞，是专门给桃园行动组输送活动经费的。您就看看，从他身上还能找着什么新的线索，这样对我们也有点帮助。朋友，你告诉我这么多，会不会违反纪律？我们请您来鉴定尸体，肯定是要把尽量多的信息都告诉您了，对吧？您就帮我们保个密就成了。来吧。但是你要知道，刘海他不是一般的病人，他得的是传染病，所以你要千方百计找到他，否则传染给别人，那会害死很多人的。啊，谢谢。五哥，
郑朝山看到刘海的针眼形窗口，直觉上感到凶器就是秦昭帝的发簪。现在他不但要担心自己，也要担心秦昭帝。老郑，你先忙吧。好嘞。你怎么回事你啊？啊，这么简单的事情干嘛非要叫他来？我叫你来啊。我没跟你开玩笑啊，他的嫌疑还没有被解除呢。是吗？对呀。你记错了。啊，局长，我找你真有事儿。我这赶着部里开会呢，有什么事你说。这是郑朝阳的事儿。哎，这小子现在越来越危险了。危险？什么危险？他现在越来越没原则，他哥哥的嫌疑还没有解除，他倒好，还把人请来工作来了。就这事儿？这事儿还小啊，我可真担心他。他是党多年培养的干部，多少双眼睛都盯着他呢。你说他一沾兄弟感情，哎，就变睁眼瞎了，看不清前面的路，那前面的路都……徐春同志，我相信郑朝阳同志是一个坚持原则的人。至于他哥哥郑朝山先生啊，我还是那句话，在没有确凿证据之前，他是一个民主人士，是我们的合作对象。你好比穿别乱飞帽子啊。我们走，干好自己的工作，别絮絮叨叨的像个娘们儿。帽子絮叨，谁娘们儿？娘们儿。白莲，你说谁娘们儿？没有，局长说我娘们儿，没说你娘们儿。不是，局长叫我娘们儿，我没叫你娘们儿。哎，别，等，郑朝阳这段到底怎么了啊？天天撒眉打眼的，你说一个锅里吃，一个铺上睡，有什么不能说的呀？哎，你来，你看看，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啊，像不像个老娘们儿？啊？哎，你杀了刘海，公安局知道多少？不好说。哎，这个帮我带去。办一个大案，大什么？这啥呢？刘总，怎么着？神探，俩月破3，还想怎么样？案子不复杂，这几个凶手脑子也不太灵，算是让我捡着了。这什么便宜都让您给捡了。哎，喝口茶。嗯，新茶。嗯，刚沏的吧？对，得闷会儿再喝。讲究还不少，那咱就让他闷着。我呢，代表组织，先给你宣布一正事。宋亚旺同志，组织认为你屡破大案，业务能力强，一心积极要求向上，完全符合升职的条件。局领导准备任命你为侦讯组副组长。提前恭喜啊，老同学。谢谢。我是没想到。真没想到。手怎么那么凉？高兴吧？我有点紧张。张勇，我说句实话，前些日子心情不太好。怎么了？我就觉着我们这种人是不被信任的。啊，
行，我现在明白了，这是组织上对我的一种考验。当然，组织对任何人都会考验的，希望我们都能挺得过这个考验。所以，继续往光亮的地方奔呢，争取再立个功，做刘永景的表率。放心，我不会辜负组织上对我的期望。哎！吓我一跳，你怎么跟三儿似的？曾大哥，你最爱吃的酱牛肉，吃块肉吧。我心领了，哥哥现在改吃素了。哎呀，宗大哥，嗯，有个事儿我想问问你。什么事儿？你说。这火柴是不是你的？有个人拿着这样的火柴和你的一张照片，问我们认不认识你。不是啊。保警总队军火库外面安炸药的地方。好好想想。没印象了。那天我跟你在那撞了之后，我就在地上捡到了这包火柴。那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是啊，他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那天我捡到火柴之后，我就认定这火柴是你的，那炸药是你点的。你说我傻不傻？这火柴哪儿没有啊？再说您又不抽烟，我非得为什么就认定了这是你的火柴呢？啊，哎，打那之后，你是不是一直盯着我来着？是啊，我盯了好长时间。臭小子，跟我说话还阴阳怪气的，我还琢磨呢，我没得罪你啊。后来我不是被袁硕绑架了吗？你还记得我吗？他把这火柴扔我脸上的时候，我才明白过来，这火柴是他的。我之前去他们店里查过，他不承认，他能承认吗？因为那炸药就是他点的呀。哎呀，宗大哥，这么长时间以来，我一直冤枉您，是我的不对。没事，宗大哥，我得跟您好好道歉一下。对不起。哎呦，哎，不，行，哎，哥哥承受不了这个啊。今天你跟我把这事儿咱们说开了，就过去了，啊。我再告诉你个好消息，领导可能重用我，以后咱俩还得好好共事呢。真的啊？这太好了呀。那火柴这事儿，咱就不提了，过去。但是啊，牛肉您得收着，要不然我心里不踏实。收着，兄弟，这肉我就算收下了啊，你也给我赔礼了，我也接受了。你拿回去吃，别浪费了。我现在真吃素了，真吃素了啊，真的。那成，那我跟多野把他给消灭了。得嘞。
同志们，今天这是秘密会议，在座的都是我们局的骨干力量，组织纪律和保密条款我就不多说了。现在我宣布部里传达的命令，首长访问回来的时候会在长辛店停留，看望车辆厂的职工和当年二七大罢工的死难者家属。我们公安局配合警备区司令部做好警戒准备，具体的时间等待警备区的通知。首长这回是微服出访，带的警卫人员不多，所以我们的工作要特别细致，特别谨慎，出不得半点差错。现在我宣布任务名单。白亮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通信和联络工作，保证通讯的畅通无阻。是。王刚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长辛店火车站内围的保卫工作。是。吴祥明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长辛店火车站外围的保卫工作。是。李小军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长辛店火车站到机车厂沿线的保卫工作。是。包小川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长辛店机车厂的内围保卫工作。是。曹凯同志，到。你负责长辛店机车厂外围的保卫工作。是。郑朝阳同志，到。任命你为这次行动的总负责人。是。郝平原同志，到。你协助郑朝阳同志的工作。是。大家还有什么要说的？首长要接见我们了，想想都兴奋。以下兴奋是什么呀？要接见也不是接见你，是接见我。我是总指挥，你就是个协助。你们两个别稀里哈哈的啊！这次行动要有一点差错，那是掉脑袋的。听明白了没有？听明白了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多年的特工经验使松向方敏锐地感觉到，谁会到长辛店访问而且是微服出巡，一旦成功就能创下盖世功勋。尤其是想起台湾开出的千两黄金的赏金，更是难以摆脱的诱惑。松向方的邪念重新燃起，他需要紧急通知凤凰。一号长辛店机车厂，消息准确吗？嗯，如果我们能把这事儿做好了，对党国来说，这可是盖世功勋啊。刘二五就是因为什么狗屁出访翘了辫子，恐怕不吉利啊。一切朋友都会得到他们忠贞的报酬，一切仇敌都会尝到他们罪恶的苦。李二王，你带来的消息台湾方面已经确认了，我们在苏联的人已经确定出访的列车本月20号回国。我们有时间准备，但是人手好像不足。这个你不用管。还有就是机车厂的地理环境。嗯，你想得很周到。杨凤刚怎么样？杨凤刚，你那儿多少人？30。就这么多？每一个都能杀十个。武器装备呢？杀几个人足够用了。那好，下月一号事成之后，党国给多少，我按3期来算。我七你三。你七三。凤凰，我信你。行，那去安排吧。明天早上我还有个手术，我就先走了。据我所知，
你已经被盯上了。你什么意思？我还能信任你吗？你是怀疑情报的可靠性？你不觉得情报来源太简单了吗？公安局全体戒备，郑朝阳的队伍如临大敌，每天开会跟防贼一样，这消息得来的一点都不容易。20号访问列车出发回国，1号就去长辛店。杨凤刚，你到底想说什么？我想说的是，我得对我突击队那帮兄弟们的生命负责。行，我来确定情报的可靠性。老三在郝平川那儿通过时间也确认了一下。这我知道。你认为还不够？杨凤刚也是江湖出身，我们要是用他，一定要打消他的顾虑。这我也知道。如果像老三和你说的那样，这次是个立大功的机会，我觉得值得冒一次险。你好，我找郑朝阳，我是郑朝山。来了，啊！找我？嗯。怎么了？修坟，给咱爸修坟。过几天是他的忌日，这事我想了好久了。哪天呢？你看哪天？哟，这事儿你还真别问我，我这一天忙忙叨叨的，说不准个日子。不妨您定上日子，我呢就按照这个方向跟领导去协调。也行，那就1号吧。我查过黄历了，1号是阴历16，一动土，是个吉日。好啊，那就1号，那就1号。好，嗯，那就一大早。那我天亮之前过来。别的你不用管，我都准备好了，你人来就行了。那就咱们俩人？可不就咱俩，咱爸的坟。当然就咱们兄弟俩了，我也不想让外人掺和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1号，
一号啊。嗯，您刚才说的是一号？是一号啊。一号我还真不行。怎么了？我有任务得奔趟南边，我给忘了。朝阳，你的任务要是没那么重要，我建议你能不能跟领导请个假。还真是特别重要，没法请假。修坟的事它也不是一般的事，你要不试试？没法试。那就说一号来不了。来不了。要不然咱们往后再错一错。你看现在天也冷，地冻得都瓷实。好，那我就再等等。对，等等，把这几天让过去。哎，让过去。那怎么着？我走了。好。老爷，简大爷，擦什么呢？废铜烂铁的有什么好擦的呀？不知道吧？这是古董，都是几千年的东西了。几千年？你扯！这是马还是牛啊？犀牛。这还不行。还是真金白银的好。有事吗？当然有事啊。长兴店你熟悉吧？不熟。我不修火车，也没干过这买卖。你从日本人在的时候就用铁路线搞走私买卖，经营了十来年，你不熟谁信啊？凤凰说了，叫你尽快找到长兴店的情报，最好是能搞到一张地图。你们干嘛呀？这你就别管了，你只管搞到情报，事情办好了给你进击，找到了告诉我一声啊。你知道怎么找，快点啊。呸。小谢，把这孙子的用过的茶杯给我扔了。是，不就是一飞贼吗？原来见了我就像条狗。老爷，他现在也还是条狗，只是长了点个而已。说得对，狗就是狗，狗改不了吃屎。红烧肉啊，也能让他吃出大粪味来。哎呀，爸，哎，刚刚出去那个是段飞鹏吗？你认识段飞鹏？我不认识，之前在报社的时候看到过他的照片。爸是干什么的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认识几个飞贼这不奇怪吗？您和这种人扯上关系早晚会害死您的。没那么严重吧？啊，好了好了，闺女，爸爸知道了啊。其实这孙子来也没什么事，就是打听一下长兴店的情况。我估摸着呢，是想去那儿干票大的。可是我刚才琢磨呀，你说长兴店都是点铁路工人，个丁个穷的叮当响，他去那儿干嘛？拔铁轨，卖废铁。您知道就行。
咱们现在是做正经生意的了，和那种人有关系，您还是早点断了。哎，好呢，别生气了啊。什么路数这是啊？这不跟我们上次抓袁硕的时候收到的匿名信一模一样吗？你看，信纸都一样。合着这一人弄的，谁呀？这是一而再，再而三的做了好事不留名。闻什么呢你？会不会是嫌疑啊？啊？您这能闻出嫌疑来？你闻这个。嗯。闻到什么了？没闻出。有一行油香味儿。娇兰的香水味，他之前跟我说过，他现在用的香水就是娇兰的。我以前也用这款，不过后来就改用娇兰了，花香，长安大哥喜欢。没有。好闻。一回吧。怎么会是嫌疑呢？如果是嫌疑的话，嗯，说明他想要把这个情报给你，但又不想让你知道是他给你的这个情报。那他不神经病吗？你最近去见过嫌疑吗？啊，没有。这前几天去见了一下。你去见他干嘛？我为了工作，我是问问他那个他知不知道那个什么盗窃卡车的事儿。嗯，然后呢？然后他说不知道，然后我就走了，聊不下去了。那整个这孩子跟过去不一样了，就觉得不舒服。怎么不一样？态度上不太一样了，就是有点像陌生人一样。认不认识？这是走私的。那功夫，很多走私团伙都跟你爸爸的帮会有联络，所以你帮我看，说这辆车大概其谁开的？郑组长，我想您是误会了。我爸爸以前是在帮会，但是他很早就退出了。至于您说的那些走私贩子什么的，和我爸爸没有任何关系，我们不知道，也不清楚。别呀，你们就顺便。抱歉。爱莫能助。什么时候开始不一样的？逮袁硕那会儿。哦。我想明白了，如果是嫌疑的话，那就全都通了。你想，嫌疑能够得到情报的来源是谁？只有一个，
是他爸爸显登奎，说明显登奎是特务。你看，显一之前以为他爸爸是黑帮，黑帮没有关系，黑帮可以洗白啊，但特务不一样。他一想到早晚有一天你会拿枪指着他爸爸，他对你的态度当然会转变。我没有想通，说既然他知道早晚有一天我会拿着枪指着他爸爸，他为什么还会把从他爸爸这儿辛辛苦苦拿到的情报来专门送给我们？是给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显仪对你有一种特殊的信任。为什么呢？他不想看着他爸爸越走越远。哎，你们几个出去一下，这是你交给我的任务，看好显登奎。这段时间呢，我一直派人盯着他，这是他每次外出的记录，出去见了什么人，什么时候回的家，还有他家买卖身后的情况全在这儿。哎，干嘛呀？你跪着呢？哦，对了，还有他的管家谢善的情况也在这儿。显登奎最近有点消停啊。是，自从他的闺女显仪继承他生意之后呢，似乎好像回家就当上老太爷了。而这显仪呢，完全是在干正当生意啊，好几家显登奎名下的烟馆和赌场全被他出手给卖了，这是要往新生活的路上奔了。这姑娘还真是个人才啊！啊，傻二是个什么人啊？算是显登奎的一个亲信吧，管着长兴店那边一些走私团伙。老赵，这你以前在北平的时候，显仪对你是不是有意思啊？那是我妹妹。妹妹。妹妹，是吗？我看这点儿记得，谢善在长兴店跟傻二见两番了。傻二人呢？在我手里呢。前阵子这小子走私大烟被我给拿了，这哪算要办的？以前是妹妹，人家现在可是黄花大闺女了。我不管你用什么辙，这地图让傻二亲手交给钱东奎。不是老尚，你对人家就一点脸红，人家对有点正形。走了。哎，干嘛呀？去。这跪下呢！这地图也太旧了呀！哎呀，警察盯得紧，好多地形都洗手不干。这还是我花了50块大洋从厂里机要室闹出来的。别看旧，可画得清楚。你看啊。行了，就他吧，太旧了。怎么样？地图拿回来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看着像像条密道。究竟是什么让你心神不宁？
是白衣胜雪的青春，或是血气方刚的热忱。曾经因为岁月最初的单纯，有些人你会懂，有些事你会相信。究竟有什么让我心生不宁？是摧枯拉朽的狂风，还是百转千回的命运风景？因为岁月后来的空洞，有些话不再问，有些事从此惶恐。曾经你很年轻，雪还未冷。曾经我很天真，梦还未醒。当时都太容易被自己感动，一句话没出口，竟泪花翻涌。究竟为了什么，为什么而牺牲？早就该心知肚明，早就该心知肚明，早就该心知肚明。